Hello， 姐妹们，早上好呀！现在是早上8点钟，刚7点多就被我妈吵醒了，她说要带我去县城玩，然后化妆化到一半才发现没有录视频了。我们继续吧。放假在家，大家都是晚上1点睡，早上8点起吗？下午睡了午觉，晚上就是一整个睡不着，根本睡不着的状态呀。再修个鼻子，这样的基础很差，应该少皱皮是吧？咱就是说主打一整个白化的感觉啊！我真的快疯了。到底什么时候才能练就化个妆换个头的效果呀 ？OK。今天穿这套，我也不知道我在发什么癫，反正每次出门就是要等妈妈，等妈妈。世界上的妈妈都这样吗？早上10点总算是出发了。已经到鱼都了。放点屁股给你哈。现在准备过去吃饭了。老妈和依依骑电动车，我一个人也骑共享电动车。吃好饭又自己骑车去找同学玩。豆包，喂，喂。同学来请我吃蛋糕了，看吃播猪瘾犯了，突然就很馋。啊，好黏！笑死了，没忍住在路边就吃起来了。后来有个路过的阿姨问我，有那么饿吗？哈哈哈哈！回忆店里继续炫。这个榴莲冰面包也好好吃。现在去接我姐姐啦！双向奔赴呀，哈哈哈哈哈！现在去找妈妈跟姨姨集合啦！看了，姨姨还要叫我自己挑零食呀，我都不好意思买了。满载而归，饭前喝点牛奶消化一下。姨姨又做了一大桌菜，幸福死了。吃完饭又继续吃零食。你们的大人也爱坐着聊天到半夜吗？